懒驴套破车，还想拿头筹？小谢乡绅扯了旗便自称世祖，就让我拆了你的破车！小爷我就喜欢驯化这种有脾气的。袁姑娘，本公子这次来是想了了咱们王元两家的恩怨，识时务者为俊杰，也不识抬举啊。刘采薇，小孽障，交出那几个贱民战奴，我尚可保你一命。玄才浩根本不配称举元氏，总有一日我会让新阳元氏的唐号响彻天下。